大家好，仪态的代班小花来了。当初火遍全网的 A41反手摸肚脐、锁骨放硬币，大家都参与过没？仪态就一个也做不到。恰饭的时候，突然刷到杨幂参加漫画妖挑战的消息，虽然已经是早几天的事了，不过看到对比图后，仪态还是惊呆了。这不是漫画里的构图，真有人能做到？这么高难度的动作，大幂幂做起来似乎毫不费劲，还原度堪称100%，甚至调皮的比了个耶。仪态也壮着胆子试了下，头着地的一瞬间差点原地升天，这姿势果然不是一般人能够驾驭的。此时心里默默给大幂幂点个赞。大幂幂一开始估计是想参加活动图个乐呵，毕竟在她之前这个姿势已经在几个平台流行很久了。但奇怪的是，她一跟拍就招来不少骂声，甚至上升到贩卖焦虑、有损身体健康的程度，还引发了一大波讨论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别急，现在仪态就带大家回顾一下。3月21号，杨幂在社交平台发文参加漫画妖挑战，紧接着官方平台就加强了宣传，号召大家一起晒图。然后樱桃少女张一凡、演员赵媛媛都参与了挑战，而张一凡下腰的尺度比杨幂还夸张，基本上都是90度的直角了。本身就是爱豆出身，再加上还是北京舞蹈学院的学生，下个腰当然不算什么难事儿。更何况当初他还在创造营2020舞台上贡献过反向下腰的名场面，这个挑战对他也就洒洒水了。不过有挑战成功的，自然就有挑战失败的。圈内演员丁子俊也在社交平台晒了图，不过他这姿势就有点凑数的嫌疑了。仪态友情提示，这么高难度的动作，大家还是谨慎尝试吧。起初他们应该把这个挑战当成了一次单纯的互动，可万万没想到这张漫画图竟然隐藏了深深的恶意。漫画图作者发现自己做的图出圈后，又发了一组9宫格图，喊话杨幂解锁新姿势。看到消息后，很多人不淡定了，直言这组图片人感觉到性别上的歧视，特别是那张半个身子伸进洗衣机里，然后只留着腰和腿在洗衣机外的照片，容易让人产生不好的幻想。有人扒出这张图来源于一些不良小网站，漫画妖就是根据这个成年网站流行姿势衍生出来的，不是瑜伽动作，更不是自信身材展示，而是一场在有心人士推动下对女性的键盘骚扰。事情发展到这个地步，不少女权小姐姐都坐不住了，漫画妖还挑战，这不是早前熟悉的营销身材焦虑吗？这可是他们千辛万苦打圈才从男权的审美视角里拔出的毒草，一个顶流公众人物还带头破坏斗争成果。这样一来，不少人都把矛头对准了杨幂，说她媚男，而原作者则被打上猥琐画师的标签。万万没想到，一场简单的互动会引发这么大的风波。这样一来，各种声音更多了。仪态整理了下，大家争论的焦点主要集中在3个方面：一是女性仿佛被物化，变成了一个任人摆布的娃娃；二是这个姿势过于性感，有打擦边球的嫌疑；三则是造成了身材焦虑，容易引发女性跟风。各种争议出现后，杨幂、张一凡原作者都在第一时间删除了动态。与此同时，知名大 V 丁香医生下场科普漫画妖行为。根据丁香医生说法，跟风挑战漫画妖容易引起肌肉拉伤，还会增加腰椎蜕变的风险。一时间，杨幂陷入舆论风暴中心，变成了靶子，被别有用心的人恶意抹黑，连昔日言论都被扒了出来。前几年，杨幂说自己比起怕变老，更怕变胖，永远不会因为有长胖上热搜的一天。年初类似的问题被上升到全体女性时，她还在某节目上说自己也没达到白幼瘦的标准，还安慰粉丝们不要过于担心自己的身材，因为提出这种标准的人都没安好心。同时她也表示不会在意别人的评价，可打脸来的就是这么快。在电影发布会上，杨幂因为董子健一句你胖了受到影响，说明她自己也很在意身材变化，而并非真的能做到无所谓。这样一来，翻车的呼声越来越高。说起来，杨幂的成功之路大家都耳熟能详了，事业巅峰期选择结婚生女，事业稳定期选择签危险系数超高的对赌协议，离婚后把女儿给前夫抚养，一心拼搏事业，恢复单身后屡屡与小鲜肉魏大勋传绯闻，却丝毫不在意。杨幂真的是娱乐圈一个独特的存在，所以即便面对如此棘手的情况，一向以高情商著称的大幂幂还是巧妙化解了。意识到情况不对，她马上发文道歉，表达了自己作为事件受害人的立场，并呼吁尊重女性的正当权益。一时之间，舆论风向大变。有一说一，仪态觉得杨幂和其他参与模仿的明星其实也是受害者，他们本身绝对没有恶意，只是没有了解到漫画妖的背景，无意中做了推手，所以杨幂完全不需要用卑微的态度道歉。毕竟明眼人都知道，有恶意的一方是漫画博主，
要不是他故意放出包含恶意的9宫格图片，把大家向不好的方向引导，也不会将大秘密推进火坑。最后说回这次引起争议的漫画妖挑战，以太个人觉得这种挑战就应该越少越好，什么4厘米手腕、A4 腰、筷子腿、反手摸肚脐、锁骨放硬币都不应该成为某种标准的代名词。为什么非要用长宽高定义自己的身体？人人直角肩，万线都过裆就是最高标准吗？以前发起身材挑战 get 同款才是正常风向，没人觉得哪里不舒服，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，因为大家都是这么做的。但是现在很多人明显不想再被那几个冰冷的数字 PUA 了，所以杨天真大方晒泳装照会收获一致好评。尽管拥有大象腿、麒麟臂，但在杨天真身上完全看不到所谓的身材焦虑与容貌焦虑，只有老娘最美，老娘想穿什么就穿什么的自信与洒脱。即便照片被大家议论纷纷，杨天真仍旧摆出我的身材我做主的姿态，自信大方地展现自己。也正是因为这积极健康的态度，杨天真的风评变了，从曾经的营销咖变成了自信女人的代表，成了普通女孩学习的对象。当然，姨太也理解艺人和咱们的生存环境不一样，哪天身材走样了，事业可能就遭遇危机了，所以他们时时刻刻都要进行身材管理。为了瘦，颖儿曾每天只吃1粒老干妈，章子怡吃泡面都不敢多吃一口，张天爱常年吃草，连吃一口鸡肉都要犹豫再三，送入嘴中之前还特意将炸鸡的皮撕掉，甚至早已忘记肥宅快乐水的味道。吉娜之前总穿紧身衣，也是因为想时刻提醒自己不能长胖。从某种程度上说，追求好身材是明星的一种职业素养，但我们普通人完全没有必要跟风。公众人物晒腰晒腿晒好身材无可指摘，你有你也可以晒。会焦虑的人早就开始行动了，同样你也刺激不到一个无所谓的人。但是一旦涉及什么挑战、模仿以及像漫画妖这种有风险的操作引导，一定要谨慎谨慎再谨慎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四姨太的视频，就请多多订阅和关注，四姨太每天都会更新精彩娱乐资讯哦。